잘 차린 밥상. 뭘 야려. C컵 처음 봐? 난 너 졸라 재수없거든. 착한 척하지 마라. 韩国电影从不避讳自己对他国的借鉴，在宽松自由的创作环境下，更是将原版中的血腥与黑暗推向极致。而这部《人质》更是尺度大到没朋友，虽然被定义为限制级别，但依旧不影响它攀爬热榜的速度。剧情以绑架当红明星为核心，引发出一系列的蝴蝶效应。故事开场就是高能，青龙以